大家好，我是阿天。今天是202112月14号下午1点20。哇，那今天呢是这个打完疫苗的第二天哦，真的是全身酸痛，好像被车撞到一样。好，但是没关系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先锋府呢在12月14号多了一个东西哈，叫做这个，哇，你看现在活动越来越多了哦，时空馈赠哦。这一个东西就是哦，这个乱石之境获得这个积分吧，然后有这个什么时空星河，然后获取积分，获取积分这个地方吗？时空馈赠，购买指定商品可以获得丰厚奖励，指定商品是什么东西？这边好像没有看到哈，哇，我觉得东西越来越多了哈。可能是某一个东西吧，但是我目前好像还没看到齁，因为这个月息里程的话，这个是许愿池啊齁，这个许愿币，然后活动礼包的话，目前还是这个钥匙活动哦，所以好吧，没关系齁，这个东西真的太多了。然后这个购买，诶，等等等等啊，这个地方齁，我们这样看可能清楚一点。购买除了订阅成长礼包之外，都可以获得一定的时空积分。好啦，那就是说不管你氪什么齁，只要是除了订阅跟成长礼包这个 CP 值最高的都会有，那月卡应该也会有哦。然后累积数量之后呢，可以领取对应的，可以领取对应的这个时空城泻，然后时空晶核跟特权奖励。哦，那还不错齁，因为原本之前这一种东西啊，都是你还要再额外氪一个东西。那现在的话是说，你在这个期间内，你累积充值其他东西都会获得这样的分数哦。每两周会重置一次，然后多出来的积分呢，会这个重置之后记录下一次的馈赠活动哦，还不错诶。然后乱石之境活动结束之后呢，会被清空，不会延长在下一个赛季。然后活动结束之后呢，没有使用的也会被回收哈，大概是这样，所以是一个赛季一个赛季这样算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时空积分36分，然后应该是你可以在乱石之境这边获得吧，乱石之境获得或者是储值，然后这什么东西？时空城泻，这好像是提升你的能力嘛，然后这个是时空核心。收集之后可以透过回石之气强化自身能力，应该是让你这一个赛季变得比较好打吧，吼，这样子。那赛季变得好打之后呢，分数也累积比较多，你要打排名也会比较好打，吼，那这个打出来伤害也会比较高。那这什么东西？重置发条，激活该特权之后呢，可以重置回石之气，天赋不再需要消耗钻石。我记得他之前有个说明，就是说你在这个赛季啊，你重置之后呢，其实你获得的这个 buff 它不会消失哦。好，那这个一开就是开一个月，然后这是乱石之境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火女怎么跟我们介绍？她说前往修复时空乱流哈，这个样子，每一次结束都是新的开始。然后这边有个排行榜哦，这个应该算是这个应该算是什么？目前来说还算是测试的啦，这样子。根据每个玩家每赛季内通过的乱石之境最高层数哦进行排行，排行榜会随着玩家不断的尝试而变化，最终排行奖励以结算的时候数据为准。这个抢先体验赛季没有该奖励。好哦，友情榜哦，这个是总榜友情榜哦，友情榜是你的好友。时空馈赠哦，又回来了。好，然后这个还没开，名人堂也没开，然后这个是什么？石沙泉水，哎呦，好，我已经可以获得这个东西了。哦，这是挂网哦。那石沙泉水是干嘛的？198天哦，198，好，一天可以获得198，这个会慢慢成长吗？然后弃石之境，在乱流内探索时设下锚点不会迷路，勇敢前进。坚若磐石哦，这个华硕品质哦，然后这个提升坦克的多个属性。哦，然后再是提升战士、游侠、法师，哈，那看你要提升什么东西。我刚刚获得了一个这个的嘛，我觉得先来个坚若磐石吧，哦，这样子。好，这样提升多少呢？点击指定可以指定的这个清单图标，可以查看详细的属性。哪边？这边吗？好，看一下哦，这个地方。哦，有，我看到，哦，跑出来了。提升属性哦，这么多哦，生命提升900万，攻击力提升41万，哦，我只是花了40点提升这么多东西哦，好 ，OK， 然后这个乱石之境，这是大 BOSS 是不是？好啦，开战。时间在这里不再是拘束一切的规则，而是传播混沌的元凶。然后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
4层、7层、10层、10层有奖励。为了阻止整个伊索米亚被时空乱流笼罩吞没，我们会身负神谕踏入了乱流时空，好吧，积极修复时空内的这个秩序，对抗敌人离不开英雄的帮助，请点击护卫队哦，护卫队。注意，一局挑战中途是不可以撤回英雄的，重新挑战可以替换护卫队的英雄。哦，怎么有点像是这个团队远征或是众神猎场啊？啊，这血量是不是？好啦，那我们先无脑放一个这个安置队吧，然后这个吧，这个最常见的队伍哦，然后嘞，要有点续航力，对不对？东红女士还不错吧？另外一队这一队也是蛮稳定的，好，然后希拉斯、戴蒙，再来一个古宫还是奥登呢？我选择奥登，好，这样子哈，OK，修复魂团的秩序吧。那这什么东西？这是他的 buff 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就无脑上，好，无脑上这个虚空队。哎呦，对面也是5个光环哦。哦，第一层比较简单吧，这是第一层。哎，这可以跳过战斗哎。哦，英雄血量，击败怪物之后呢，会有选择机会。嘣，哎呦，哦，还有 English 哦，Each time and 什么东西啊？什么 Summer 的是召唤了什么？这个是装备，也是什么35能量 point and 15什么挂钩？自己处于敌方半场的时候。自己处于敌方半场，我现在应该不会跑到敌方半场去。好啦，我来选这个啦。哦，这什么东西？有英文哦。这样是为了什么？每创造一个召唤物啊，每创造一个召唤物，那这个是给专门给那个谁吧？专门给像是什么鲁米苏啊，还是末日近卫啊这个样子的哈，还可以获得35点能量。这个好像还蛮有趣的，没有看过这个东西，而且属性还会提升呢。哎，不对，这个下面有角色哎，这下面有角色哎，为什么？每创造一个召唤物，可是戴蒙会创造召唤物吗？为什么下面会有一个角色？你看这边是东红女士啊，对啊，这什么意思？那我选择这个吧。哦，然后有获得时空之序跟这个时空城泄，好，这样子哦。哇，好复杂哦！这什么东西？探索之地，探索之地，好像左右都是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我走右边，好，点选英雄气息哦，佩戴信物了，哦，这个样子。每局挑战重置之后会被销毁，端。OK，好，然后图鉴哦，你有没有获得过这些道具吧？哦，可是为什么？哦，这是内容文字太长，是不是啊？哦，翻页可以看到属性啦。哦，这么多东西，哦，真的是可能出现的英雄标签。哦，真的是不大清楚哦，这个机制还蛮庞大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慢慢打吧，这样子结束挑战，放弃本局会失去所有获得的这个信物。开始游戏需要一张神眷卡，每周恢复7张，所以说我每周我可以重来7次嘛。也许打着打着后，你不小心这个英雄死掉，哦，或是哪个地方翻车了，然后想要重来，就是选择这个结束挑战了。好，那没关系哈，我们就这样打吧。我们看这个大家好像都已经推到100多层了，哇，这什么东西？这是安之哦，3秒内受到大量伤害，则后续数秒受到的伤害，如果3秒内。哎呦，这英文看不懂啦！这是给奥登哦，击杀之后呢，暗影之靴啊，先给安之好了哈，我们安之大人哦，这个，这个好像比较难一点哦，达到指定的层数哈，可以获得这个奖励，挑战更多层数获得更多的奖励，哇，这么多哈，300层，好，看一下哦，有什么奖励？到了100层也是 T1 T2 而已啊，然后150层哈，哦，T2 哦，T1 T2 哦，这个样子，占星抽300层哦，这边会有普普通通吧哈，哦，这样子，好，那我们就继续打吧，好，哦，这样子，直接跳过哦，轻松，获得奖励，信物重置次数加一，重置次数这样是干嘛？重置当前信物哦，三个都不是你要的，你就可以刷掉嘛，对不对？
啊，那我就先把这个安之队的这个角色选好吧。哦，那刚刚那个排行榜的玩家就这样选了100多层哦，这样也是蛮累的。好吧，我先把我的这个怎么讲？那个我上场的这个虚空队哈，角色给装备。我的护卫队，诶，没有。我的英雄，哦，有哈，下面都有装备一些这个基本的装备。好啦，不管它是什么属性哦，反正先有一些加成哦。好，这样子哈，一个人是不是只能够装备一个啊？难度太高，难度太高。哎，还是过关啦、啊，哦，再来，哎，哦，给我们的雅尔贝德，哇，不死鸟的余晖，哎，不死鸟的余晖令无法战斗的英雄再次重生，哎，不用啊，哈、哦，我的那个人都还蛮健康的，哎，我的那个什么，看一下，我的那个埃奇欧还没有装备，哇，这样子要点100多层哦，哦，那这个排行榜的大大。很辛苦呢，115层，这样很累，这样还蛮累的。好，哎，有 ICO 有了哈，ICO 有了哈，总算是有了。哇，属性提升那么多呢。好，来，好，这样子我每一个角色都有了。挑战之地当然是要挑战啦、啊。可是你到高层之后，你可能要想想，就是因为你的那个层级比较高了，可能就不要挑战了。那接下来叠加怎么办呢？我们这样子。它可以装备两个吗？哦呦呦呦，这个是金色的。等一下，奥登有2件装备，可是我可以换吗？我记得我奥登拿了2件啊，还是他就直接替换掉了？我们来记一下哈，安之是一个铠甲的图案，奥登是一个竖琴的图案，然后末日敬畏还没有哈。看这个祝福之地，哎呦，半神的纯洁祝福，这什么东西？总算是收到了些许好消息。这样子，我们的勇士不用感到惊慌。自降安塞尔就是创造出回石之气，这样子。抉择什么东西？哦，这是第10层是不是？好，抉择。随机获得一个信物，随机获得一个高级信物，同时获得一个诅咒效果，获得重置信物的一个机会。好，我要怎么抉择？确定。门呢？抉择之门嘞？什么意思？好，我要抉择。好，OK。我去点这个是不是？哦，可是什么叫获得一个诅咒效果？我们来点这个好了哈，这个。啊，这个叫高级的哦，LV 二哦，这个叫高级的哦。那诅咒效果是什么？后10个房间内。无法查看房间类型与奖励，哦，这样子，哇，哦，这样子，好，诅咒效果，哦，我可以领奖了，噔噔，好，哦，新纪录，好，回石之气，这样子，然后呢，再继续提升，爽啦，好，再提升我们的战士，然后，安之够强了，来一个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辅助。来一个游侠吧，OK，好，我觉得安之晚一点好了哦，每升一个都是40点哦，这样子，啊，穷啊，过关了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原先安之我记得它的图案是一个这个披风的图案，那我选择这个呢，哦，变了，诶，它会告诉你哦，是否替换当前的信物，替换后战力提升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样子哈，因为它本身它有提升属性，所以你当然是要替换啊，哈。就变得是说，因为它本身它有提升属性嘛，那你就算说它这一个信物，它的这个其他的这个能力啊，并不是你想要的，可是那个重点是它会提升属性嘛，那你为了提升属性之后呢，它上面写的这些特殊效果，可能就会变得是说没有差了哈，反正提升那个战力比较重要，因为你看你翻页这个地方，它会增加这些属性啊，所以就会变得是说。也许你拿到一个很不错的这个特效，可是呢，因为你后来翻到了一个这个等级比较高的哈，等级比较高的信物，增加比较多属性，所以你还是会换掉，所以大概是这样的方，大概是这样的概念了。好了，那一开始我觉得没什么好选哈，就是哪个加战力高你就选哪个吧。
然后敌人的这个他的信物也开始变成二级了哈。OK，有，这个哈，这个我们的梅林装上这个复苏星辰之后呢，哇，战力提升19932哦，这么多。好，乱选啦，反正我也看不到。再来是戴蒙，哇，提升战力15207哈，还用不到我的这个亡灵队哦。安之队最好用了，哎呀呀，我的安之损血了，哎呦，这边会看一下，好提升哦，这个是，不过梅林应该存活率应该是还 OK 吧，哎呦喂啊，看一下有没有雅尔贝德，我的这个 ICO 战力也提升了，哎呦血又回来了，不错哦，梅林战力减少。受到控制效果，自身提升哦，这个战力提升，完全是整个乱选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先把我的坦克弄好再说吧。看一下哦，雅尔贝德哦，战力大大提升，所以哦，这三级了。雅尔贝德还是安置好哦，这安置好了哈，安置好了。好，然后玩一玩呢，我们再回来。等一下，我要离开这边，好，我要去升一下级。63，我升一个法力哦，哇，碎，好，还是干脆无脑全部都选安之，哎，这样你不行啊，你安之活着，其他那个坦克死掉也不行哦。亚瑟，哇，亚瑟增加战力，快增加40000K 啊，爽的，再来，阿达，哪个加战力比较多就选哪个，下一层挑战之地哦。那个诅咒已经结束了。OK，再来。哦，友方角色全部存活，获得信物重置一次。哦，四级了。哇，哦，这个信物到四级之后加成加好多哦。哦，你看雅尔贝德换上这个之后，对啊，那就是变成说你一定要换下去啊。那你获得了什么？诶，哇，可能会造成赵大象。没办法，我没得选啊。不怕不怕哦！哎呦喂啊，梅林血有点少，没关系。哎呦，这个战力降低那么多。OK，好，探索之地，实力普通，来回个血。回血了。末日禁卫，安之，反正变成是说哪个战力高选哪个嘛。哦，祝福之地哦，半神纯洁的祝福哦，又来了啊，我又来了。获得一个诅咒效果，我觉得不要诅咒效果好了。高级信物有很高级吗？你一边打你就一边换掉了啊！没关系，我们还是玩一下好了。对啊，也没有多高级呀。对啊，这有多高级吗？就是你现在这个等级的信物，它也不是说什么紫色，它还是绿色啊。哦，又来了哈，哦，又10个房间看不到了。好，我们再继续。反正就是哪个提升战力选哪个嘛，你就变的是说它到底是什么特效，你反而不是重点哦。为了那个特效牺牲20000多 K 的战力，值得吗？那当然是不值得啊！哎呀，我的安之危险喽，我的安之危险喽，安之危险喽！看一下哦，不要跟干涉对到。哎呦，血又回来了，不错哦。亚瑟，亚瑟很重要哈，坦克的战力很重要。好。那我们就选完之后，我们再回来，可以升级了吗？可以升个级哈，战士不用选，因为我现在这队没有战士，辅助来一个哈，然后坦克再来一个哦，要让我的这个雅尔贝德跟安兹靠得住。哎呦喂啊，有点损血了哈，雅尔贝德，哇，这个战力都会下降，那就跳过吧，不选择任何进物，对啊，直接到下一层。选了之后我的战力会下降啊。血又回来了，不错哦。亚尔贝德，对啊，这个就没有什么好选啦、啊。好，再来，哎呦，这是亡灵队，没问题，这些都是四的。战力都下降，都没得选。对啊，这些都没得选啊，跳过。哦，我又获得了20个，再领奖30层。然后，因为刚刚又获得20个，我们再过来升，再来升个法师，OK，好，再来，好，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吧，哈，这什么东西？
这是我的这个增益跟减益哦，后三个房间哈，我还要再经过三个房间，目前都还不知道说这个每一个房间是什么。不错哦，哈，终于是安置大人要的，一个是21287，一个是这个东西好了。好，反正基本的属性是最实在的。OK， 哇，战力又大大提升了哈，这个是等级4的。每十层好像就是那个，哎呦，对面是等级5的哦。那我这边获得等级5的吗？没有啊，还是等级4啊。哎呦喂啊，你看这个，好，东红女士装上这个，马上战力提升6万多。哦，所以说这个敌人的强度应该是以他装备的这个信物吧，哈。所以如果说你去打比较难的敌人呢、啊，这个对方应该是装备比较高等的信物这样子。好，你看这边我刚选择蓝色的哈，这边他装备都是等级5的，所以这样他们的实力就会比较高了。哇，我的这个不过这样子我也会有机会获得等级5的这个信物嘛。哇，我的那个埃奇欧危险了，没关系哈，我们再打这个比较低等的。血又回来了哈，梅林是可以回血的啊，可是这边获得信物就不怎么样了。因为我们刚刚陆续都有获得一些重置次数嘛，所以不满意信物的话应该是可以重置掉。可以，这个埃奇欧他的那个战力有提升。好，我们又打了那么多关了，那我们来打这个比较难的哈。比较难的，哇，他有装备到等级6诶，莱卡。我们还是一样齁，升谁咧？好啦，游侠升一下啦，不然刚刚那个 ICO 有点危险。来。过关。好，有一个等级5的齁，这样子。哦，我们的 ICO 齁，这样子。战力提升了。我们来重置看看好了齁。我们剩余次数是6次齁，重置一次。哦，他就刷掉了。刷出两个等级5的。一个是雅尔贝德，一个是梅林，齁，不错哦，齁。放一个必杀技或其他技能冷却减少一秒，好像还不错齁。雅尔贝德也不错。高于 90%, 谁先装备啊，梅林好了齁，这个战力提升比较多。好 ,OK, 哇，这是比较难的敌人。OK 啦，齁，这个是啊不 OK, 我的安置挂掉了。哇我英雄我的安置挂掉了，哇，糟糕了，怎么办？哇，有没有复活？没有这个是弗雷拉的语录，弗雷拉的语录。恢复英雄因战斗而流失的生命力，这是补血，糟糕了。死掉的人不能够再上阵啊！哇，糗了，哇！这一关行不行啊？这样子好了。好危险齁。好，那看来我要努力向上了。过关了。这什么东西？复活啦，不死鸟的余晖。好，领一下。复活。查看复活英雄，齁，可以随机复活一名。噔噔，安置大人复活了。噔噔噔，挑战之地。好，就是要挑战。图鉴又获得很多信物了吧。然后日记，这个地方。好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再去升一下级哦。这什么东西 ?300。己方绿翼亡灵的角色四方必杀技，如果命中的敌人生命值不超过 25%, 啊这个无法受到治疗效果，敌人好像不是很 care 治疗效果，狂战联盟。己方耀光满血阵营四发必杀技，必杀技战力提升。我觉得好像好像还是升这个40点的比较划算吧，因为这40点的属性提升很多啊。我们来看，我们升一个辅助好了。还是升一个魔法师好了。魔法师再升一下好了齁。都因战力加5200齁 ,5200。OK, 十杀泉水齁，慢慢来。所以他这个就是说齁，你这样子编完，然后呢就算你打不过，你这个十杀泉水齁，一天给你拿个
200的这个东西哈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升级，所以说你再怎么样，你都不会卡在某一个关卡，像主线这个进度一样卡在那个地方就过不去，因为呢，你每天挂网获得这个资源，你再怎么样，你都可以在这个回石之器哈，不断的增加这个 buff，所以说你一定可以在这个7天之内越推越后面哈，就是大概是这样的概念。那时空馈赠呢？哎，我还是没有积分呢，我打那么多，我都没有积分呢，所以这个积分只能靠氪金哦，获取积分。哎，真的哎，真的哎，他这边写积分吗？没有啊，周礼包，积分，没有写呢。哇，所以时空馈赠的话，好像，对，好像只能够氪金哈，氪金一丁枪，核心星核，这是做什么用的？哎呀，我不知道哎，糟糕了，这个要请氪金的玩家这样才知道哦。因为这个，其实先锋服要怎么氪金我也不知道哈。因为这个是我用的是 APK 版本，然后他会说那个什么 Google 那个付费有问题哦。哎，我这边经验升级嘞，哦，可以上阵是10个二级特权，然后解锁回石之器天赋总数，回石之器最大等级解锁的信物种哦。哦，我等级越高，我可能会获得越好的这个信物啦。哦，这个特权，这经验值的话，应该就是慢慢打吧。3个，不管怎么样，不管哪一级的特权，哦，可以预览后5级，目前等级是2，哇，这到50级哦。但是可以上场的英雄应该就是10个吧？回石之器的最大等级哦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每一个信物的等级嘛。我现在那个信物等级好像是最高是5级嘛。这个信物加的属性加非常非常多哦。好，然后我们再回来我们的安置队哦。砍盖，哎，活着哦，信物重置次数，哇，你看这是5级的了。来，安置大人给你装备。哦哟喂啊，这个都是比较难的敌人。好，比较难的敌人没关系哈，对方的敌人组成不是很强。哎呦，亚瑟哦，哎，有了，亚贝德战力提升，挑战。就是要挑战！哎呦，危险哦！拜托，亚瑟的信物，没有亚瑟的信物哦，那我们来重置一次好了。嘟铃，也是没有亚瑟的信物。好啦，给拿一个那个希拉斯好了。亚瑟的信物还在4级耶，对面都已经5级了。亚瑟的，哎，有了哦，战力提升14000哦，棒棒的哦，棒棒哦。好，然后这个。这个对方已经到了这个6级了哈，5级打6级有点危险。我有6级吗？也没有啊，这些都是5级而已哈。好，给奥登装。OK，然后打完之后呢，我看打简单一点好了，比较安全一点。好，然后再继续到这个地方升级，继续升我的坦克。好，我觉得前面坦克稳一点比较重要。哎呦，辅助快挂掉，梅林快挂掉了。好，看一下。哎，我们的末日近卫，不过应该是还好吧？啊，我们再打实力普通的好了，让我们的梅林恢复一点血。哎，血又回来了。好，这个战力都是下降的，那就不要了。好，再来。哎呦，哦，补血。哎，好像不需要补血哈。好，这个点比较弱一点。冲啊！可以哦。哦，这些都是等级五的。哇，我们的戴蒙哈，战力提升那么多。好、哦，这什么东西？啊，到 BOSS 哦，这是第几层？第50层了。哦，50层有 BOSS 哈、哦。好啦，我们就录完 BOSS 就好了。这样子，他是说总共累积4次之后，施法免疫一切伤害，召唤出10轮，标记攻击力最高，并将它禁锢。那我觉得这个用这个东红女士队好了。哦，这个比较适合打王。安置队应该是比较适合打小怪，好吧，这个样子。哦，他是7级的。哎呦，这边有个动画哦，佐拉斯。欧啦！哦，这可以直接跳过哈，但没关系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过程。好，打个针。欧啦！可以的啊、哦！我们一队打王队，一队清小兵队。哦，在打针，哇，戴蒙神，哎，好像还好嘛，哦。
他是不是能量都放不出来啊？哦，这动画做得不错哈，完成击杀。还是五级而已哦。换信物，也没什么好换的哈，跳过。过关了哈，到达50层，所以时空星河可以干嘛？哦，到下一层。哦，我们来领个奖。领了50层的大奖了。哦，这样子，新纪录。然后呢，这地方升一下级，法师升级，游侠升级，辅助升个两级，棒棒的哦。哦，这样子升级。哎呦，升到五级之后，接下来就要50点了。那我先平均都升到五级好了。好，然后十杀泉水这个没有啊，那个星河是用来做什么啊？星河英雄好像不知道呢。看时空馈赠星河，能够吸取附近一定范围内所有的时空城穴，收集之后可以通过回石之气来强化自身能力。回石之气哦，可能你这个回石之气啊，升到一定等级之后，它就需要星河了哈。目前还不需要，因为现在等级比较低嘛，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哈，应该是啦。然后这边可以重置啊，挑战进行中不能重置哦，你要结束挑战之后才能重置，好吧？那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哈，不知不觉就推了50层，然后如果说你推不过去的话，不用紧张哈，这个就放置一下，然后领个资源，然后再把这个什么。这叫做英雄器物提升上去，诶，这样就可以过了齁。哇安之这个是五级是不是一下提升战力提升 35211, 喔、哦、这么爽。齁、哦、好 ,OK, 所以说这个大概是这个样子、哦。哇敌人的这个星武已经到七级了。七级了、哦、那我现在好像还是在五级耶。对啊，五打七不公平啊。对啊，我这边才五级耶，他们都七级了。OK。哇连六级的都没有。齁、哦、先换亚瑟好了。哇晶晶的半神纯洁的祝福。抉择获得重置信物。这也没多高级啊，然后给我一个信物就好了。暗影之靴。这个就普通的信物。哦等一下。它属性怎么加那么多，战力提升个十，不对哦，这个只是没有 K 而已啦。它只是少了 K 啦。齁、哦、所以这是 147K 啦，这样子。好 ,OK。好这个。能少打怪就少打吧。嘿，有没有六级的？没有啊，还是没有六级的啊。齁、哦。OK, 好啦。那这影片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大家观看。那我是阿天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